接下来带来一首歌，抒情歌曲，老实说就是献给这位张小姐的。这首歌呢也非常符合大高雄的一个地方的一个感觉，因为高雄有爱河，因此这首歌呢讲到河，是今早的河畔特别美丽，难得了小英能够在舞台上面能够有机会能够展现一个抒情的风情，欢迎大家能够感受一下。可能或许比较熟我表演风格的比较不一样，试试看啊，我改变一下啊，也是稍微有一点哦，想要表达感情的一面啊，给一个掌声吧，谢谢，谢谢。这首歌，我希望能够唱得好，唱得好，很简单，我唱好，他喜欢我就这么简单。好，今早的河畔特别美丽。唱歌也唱了十几年了，很少有一种感觉哦，就是为别人唱，大部分都是唱自己爽的，因此在很多的专辑里面都带来比较批判比较定下的风格，但是呢我觉得人生不是只有这样，也是有一种因为喜欢而想要把歌唱好的一个心情。其实我今天就是很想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能够来到大高雄展现一下这样的一个风情，希望各位大高雄的朋友能够感受到，谢谢你们。是那么美丽，